Hello， 大家好，欢迎来到新一集的超级旅游云游世界，我是 Zoe。今天呢，我的搭档是 Christy。Hello， 我是 Christy。首先呢，我们要感谢大家收看上一集的视频，并且也祝贺上一集有奖问答的赢家。今天呀，我们的话题呢会是一个亚洲的国家，并且呢，这个国家是离我们新加坡非常的靠近，坐飞机只需要3个小时。这么近呀？对，Christy， 你猜一下这是哪个国家？是泰国吗？除了泰国之外呢？难道是越南？对，没错。可是越南呢有很大啊，对。但是我们今天是讲的是越南的哪个部分呢？因为越南很大，所以说我们分为2个部分来讲。今天呢，我们将会讨论的是越南中部。OK。下一次呢，我们就会讨论一下越南北部。Christy， 说到达呢，你可以联想到什么呢？一个非常著名的打卡的圣地啊，也是个网红景点，就是我相信大家也都有看到过那个照片，一个佛手然后拖着一个桥，对吗？对，没错。你所说的这个地方确实是近几年来非常红的。自开业以来，它就变成一个到越南旅游必须打卡的地方，就是位于巴拿山的佛手金桥。看见这个照片就知道这是越南了。对，没错，这个佛手金桥的造型呢，就是一个很古老、神秘、斑驳的佛手，好像从丛林当中伸出来，然后拖着一个金色的桥，整体造型呢很特别，而且很有浓厚的佛教的气息。那我有看过照片，里面有一个佛的雕像。对，那越南是一个佛教的圣地吗？其实呢，佛教是越南主要信奉的一个宗教之一，所以当我们去越南旅游的时候，我们可以看到很多跟佛教有关的景点。像刚才你所说的一个佛像，在巴拿山的佛像，它就位于巴拿山的灵印寺。然而除了这个灵印寺之外，其实在我们的岘港有一个叫山茶半岛的地方，也有一个灵印寺。名字很特别，山茶半岛。对，其实这个灵印寺它的一个特别之处就在于，我们可以在这里看到越南中部最高的一个望海观音。是有多高呢？高度有达67米。哇，这么高啊！对，所以非常的壮观。除了灵印寺之外，在岘港啊，还有比如说五行山。五行山，Christy， 你可以告诉我五行是什么意思吗？让我猜一下啊，是不是所谓的金木水火土？对，没错。其实呢，如果大家比较了解佛教的一些文化呀，就会知道五行，所谓的五行金木水火土，就是构成世间万物的最基础的5种元素。所以这个五行山呢，就是以金木水火土所命名的5座山峰。在这里面我们可以看到有石洞中的一些佛像、雕塑、浮雕，很特别。这也是一个跟佛教有关的景点。那除了您刚才提到的这些，那去到越南的话，岘港这些地方，我们还有可以值得观看和参观的景点有哪些呢？当然有，因为毕竟越南岘港它其实是越南的第3大城市，所以说它景点很丰富，而且越南的海岸线很长。对，在越南，在岘港呢，它是拥有世界6大海滩之一的海滩。对，而且岘港的海滩呀，它在越南，它有黄金海岸的美称。为什么？因为它风景非常的美啊，所以它非常的适合，就是我们一些比较喜欢到海滩游玩的朋友。比如说我，你很喜欢啊，是，又可以看到美女帅哥，在海滩可以看到美女帅哥，而且可以穿着美美的泳衣躺在沙滩上喝着饮料，对，晒着太阳，太享受了，太享受了。除了海滩之外啊，其实我们刚才所说到的巴拿山，它也非常的有特色。除了佛手金桥还有佛像之外，其实它最著名的地方是法国村。对，由于之前法国殖民的原因啦，其实越南有很多以法式风格为主的建筑，所以在巴拿山呢的法国村，它的建筑就是独特的，它有一种独特的19世纪的法国建筑风格。所以说不仅能看到有佛教圣地一些的景点，我们还可以看到一些比较有特色的一些建筑。对，你看到一些古老的佛教建筑风格，又看到一些
欧式的建筑风格，非常特别。而且巴拿山呢，不但有佛手金桥、法国村、佛像，它还有酒庄啊、教堂啊、室内游乐场啊，还有花园。哇，室内游乐场，对，小朋友应该会很喜欢。对，很喜欢。所以巴拿山是一个适合各个年龄层的游客去赏玩的一个地方。很棒。而且越南中部呢，其实越南是一个很古老的国家，它的历史文化非常的悠久所以越南中部呢，它有很多历史文化遗产。你有听说过哪些吗？在顺化是不是有一个已经被列为联合国世界文化遗产的一个地方？顺化是吗？对。其实顺化它是越南的一个三朝古都对，它是以历史古迹所著称的。而且在顺化城中呢，它有一条江，它叫做香江，名字蛮好听的。香江啊，通常我们的游客朋友到香江旅游的时候，比较推荐的一个游览的方式呢，就是乘坐当地特色的龙舟画舫乘坐龙舟画舫顺着香江呢游览顺化古城。原来在越南也可以乘坐龙舟画舫啊？对，在我的印象中，好像在中国它这个龙舟比较普遍。对，而且你在越南也可以乘坐得到，它是一个仿古风格的龙舟画舫。很有特色，你不但能够感受顺化的古老的文化风情，而且你坐在龙舟画舫之上，风味完全不一样。那我有机会一定要去尝试一下。有机会一定要尝试是吗？所以越南呢，它除了美丽的自然风景以外，还有浓厚的文化历史遗迹，非常值得我们去旅游。其实除了游览之外，你对越南还有什么样的感兴趣的地方呢？那必须是美食了，因为我每到一个地方的话，我是比较看重当地有什么值得去品尝的特色美食和买的产品。你也是一个吃货吗？必须的，我也是一个吃货。哇，我们绝配耶！绝配。其实我想知道你喜不喜欢喝咖啡？ Of course， 每天必须要有一杯，至少必须要有一杯。越南呢，它的气候非常的适合种植咖啡，所以说越南的咖啡，大家都知道越南的咖啡非常的有名，所以你到越南旅游啊，一定要尝试越南当地的咖啡。而且如果你喜欢的话，你也可以买一些当地的咖啡粉呀、咖啡豆、速溶咖啡，这非常值得购买。作为伴手礼啊，然后或者自己品尝都很棒。对，我的朋友有去过越南，我也是当时有买一些咖啡，让他帮我买一些咖啡回来，因为我真的是咖啡的忠实爱好者，咖啡达人。其实除了咖啡之外呢，还有一些小零食，非常的适合我们这些吃货。都有哪些呢？比如说越南的绿豆糕。哇，那我的最爱，你的口水都快流出来了。是，要忍住。绿豆就是一个清凉解暑的好东西，对于我们生活在热带地区的人来说，夏天来一个冰凉的绿豆汤呀，对身体非常的好。没错。所以说呢，越南当地的人民呢，就把绿豆做成了绿豆糕。对，清凉解暑，口味香甜，然后它的质感呢又很软糯，所以不但呢适合在当地品尝啦，也很适合带回来。我相信大家都很喜欢，小朋友也会很喜欢。是的，而且呢，其实当地呢还有一个特别的零食，就是水果干。那像芒果干这样，可以在当地有品尝到的机会吗？当然可以，你还可以买回来。所以比如说越南的水果干呀、椰子糖呀，这些都是比较特别的，因为在热带的国家嘛，它有种植椰子还有一些热带的水果，所以把它制成风格不一样的零食。这些呢既好吃又很适合当伴手礼。那不错对呀，而且其实越南的海产很丰富。如果你喜欢吃海鲜吗？其实如果有人可以帮我剥一下的话，我是喜欢吃的。还是一个淑女吗？有一点懒，有一点懒惰的淑女。没错。其实呢，在越南旅游啊，它的海产干货都很推荐购买，因为物美价廉。
就是说很便宜又能吃到非常新鲜的海鲜，好吃，对，没错。除了在当地品尝呀，这些都可以买回新加坡当伴手礼呀，自己在家里吃呀，真不错，对，价格又不贵，真的很棒。今天呢，关于越南中部的介绍呢，就到这里啦。我们介绍了越南的景点、美食、独特的文化，希望大家喜欢我们今天的介绍，并且呢，通过我们的介绍呀，对越南的中部有进一步的了解。非常感谢大家收看我们今天呈现给大家的超级旅游云游世界。如果呢你喜欢我们，请记得帮我们点赞，并且追踪我们的频道和 Facebook。在我们的视频过后呢，将会有一个有奖问答，请记得在评语里写出正确的答案哦。记得哦。That's right. If you have enjoyed this video, please help to hit like button, subscribe our channel and our Facebook. But don't forget, we have a quiz after this video, so you can write a comment below to win a prize. See you and bye bye. Thank you, bye bye.